身边他们说了算，那我们来一起看看他们是怎么做十二杯的吧。周末狂潮市集从2010年首次在实践大学举办至今，每个月几乎都可以在北中南意想不到的地方看到他们的身影。在市集中可以看到许多摊贩贩卖着自己设计的服饰以及手工制作的物品，很难想象这些卖家大多都是学生身份。当社会充满着大学生毕业及失业 22K 话题时，他们早已在这里靠着自己独特的创意设计出独树一格的商品，从衣服、鞋子到饰品、包包，每个摊贩都是一个特别的品牌。我之前念的是广告设计科，所以我做的是广告设计相关行业。然后因为设计在台湾就是没有太大的空间可以发展，所以我就想说用我自己的专长，然后我自己也可以做自己的品牌，所以就开始出来摆摊。然后刚开始是做服饰类的东西，可是服饰类，因为现服饰类的市场太大了，就是很竞争。然后我刚好自己又是收集玩具的玩具狂，所以我就慢慢转换跑道，然后变成像现在这样一个我自己的梦想，然后卖玩具这样。就是大概24K 左右，然后我做了三年，那也才30K， 所以就是觉得好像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就是晋升的速度很慢，所以就是才，我觉得大家都要勇敢跨出那一步。我刚开始也是很害怕，说也许很多人都会觉得说景气不好，出来创业一定会倒啊，或怎么样。但是我觉得就是不要想那么多，就是你只要勇敢跨出那一步，你就可以知道说自己到底可以发挥出多大的能力。大学刚毕业就自己创业卖包包的钟怡秀，从挑选布料、设计造型到经营粉丝专页，通通一手包办。哪里有市集，钟怡秀就会出现在那里。一开始是兴趣，想说做包包来试试看，然后后面就是从粉丝页开始发展，然后渐渐从市再往市集跑，然后这两边互相支持，然后现在的收入已经稳定到可以打不过一般上班族的22K。所以我觉得创业年轻人创业是一件好事情，就是你不要太就是担心说你到底可不可以，就是创业到底会做成功或者做失败。我觉得还是要先走步，先踏出那一步会比较好，再决定说你要不要继续做创业这件事。记者徐佳琪、刘亚文，台北报道。